啥？对，开始。笑。这个我怎么懂？王姐啊，你才帅。谢谢你。龙阳梅，龙阳梅。看看第一桌，没红彤彤呢。没，这给我搬着。没办事了，接着看看，一带一揽不讲究。走，对，这大红杨梅，哪有去？不得。哦，今年红了，大红杨梅我不该放在这里面。不接为年嘛你。弄多少杨梅，就一盘慢慢去吃。鸭子、盐、糖。我靠！